在没有医嘱的情况下，尽量不要私自给孩子乱用一些咳嗽药。第一个止咳药，比如说含有一些可待因、福尔可定、右美沙芬等成分的药物，这些药物属于中枢性的镇咳药，可能会引起呼吸的抑制。第二个就是抗病毒的药物，比如说像利巴韦林，其实大多数的病毒引起来的咳嗽，一般在2周内可以自行的缓解。第三个就是儿童一些复方感冒药，这些药名含有一些安非敏、韦麻这些字的，一般是复方的药物，含有多种成分，每多一种成分呢，孩子对药物不良反应的风险就会大一些。所以说，建议一定要在医生专业指导下用药。还有咳嗽如果超过了2周一直不好，即使是孩子状态可以，也建议去医院排查一下原因。